观看播放清单，观看次数。你看，显示993呢，已经做到水草了哦。现在在录旧唐书了，有没有看到播放清单？播放清单呢？这怎么进来的？哦，按这个工作室哦，工作室按内容，按内容哦，工作室进来按内容。工作室进来按左下角的内容，有没有看到红色的内容？然后再按右上角播放清单，有没有？右上角播放清单，工作室进来的哦，然后按内容，然后上面有选项，选右边那个播放清单，按进去，播放清单按进去，你看。前面那个数字就观看的了。诶，不对，观看的是右边。你看，观看的应该是右边。左，诶，那这样不是搞混了吗？来看这个，26时这个。啊，从26时这个确定了，影片数是221，这个是确定的，自己做的了。那观看次数真的是左边这个993，观看次数是左边这个993才对，右边那个是221部，不然你按进去看，你看221部影片，有没有？多少部影片？221部影片嘛，你看，所以观看次数993，观看次数，然后每一部影片观看次数。你看《古文观止》就也有从那个26史里面录出来的文章啊。你看《古文观止》的有声书哦，次数就观看次数就比较多。高中国文那个也有《古文观止》的内容啊，然后那个里面有解释啊、注解。另外有手机程式啊，手机程式哦，看《资治通鉴》还是看正史，也有那个白话注解呢，有白话解释哎。观看次数都不多了。你看，有上传失败的，上传没有完成就关掉了，或者手机没有电了，或者是网站没有记忆体，电脑记忆体不够也没有办法上传，或者是网络有问题才对了，应该是网络有问题，没有办法上传。你看男女不以礼教，皆是出自魏书。魏这个是北魏鲜卑拓跋魏那个北魏，那个是皇帝的后裔建立的呢。因为皇帝的少子被分封在大鲜卑山，所以用鲜卑来称他们的族，叫鲜卑族。
比较边缘地带，文化比较低落，被称为五胡里面的匈奴界鲜卑第一强啊。北魏孝文帝的时候汉化，迁都到洛阳啊，汉化最成功。他们祖先是黄帝的后裔耶。北魏孝文帝汉化，然后民族融合最成功。他们的祖先就是黄帝的后裔了，黄帝轩辕氏的后裔，只是因为被分封在边缘地带啊，变成那个文化比较低落，被认为是蛮族。